大家回到就要台湾下午的议程，那就是议程的过程当中，请大家从后门进出那。那下午第一场的议程由 Peter 带来，就是 Zygo 的介绍。那 Zygo 它是一个做自动微分的套件，它这个东西是对在深度学习的框架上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元件。那我们欢迎 Peter 介绍。好，喂，好，大家应该都听得到。好，那下面呢？今天的主题主要是介绍，就是像 Julia 这边算是最新的这个套件的 Zygo， 那它是提出一些新的方法来做这个自动微分这样子。那我在这边可能开始前先问一下，就是这边有多少知道自动微分是怎么做的？没有？那有大家多少听过自动微分的东西？对，应该听过，应该都可能至少用过，比如说TensorFlow 啊或 PyTorch 里面的这种。不是帮你算微分的这些工具嘛，就是。好，那所以我们就会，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哎，这个就是自动微分到底是什么东西，对吧？然后就是有人叫它自动微分啊，有些人觉得说这名称其实不是很好，所以它叫做就是演算法的微分这样子。对，那这个微分这东西呢，它其实主要就是它是算是我们透过计算机然后来帮你算。就微分的都是一种方式，那它其实是现代的这些就是机器学习啊、深度学习的这些优化的这些框架里面当中一个很重要部分，因为需要透过能够计算你的模型的微分，然后你才能知道就是你要怎么去优化这个模型。就是像在最常听到就是说哦，我们在牵着 neural network 的时候，我们要做那个 backpropagation， 那 backpropagation 就需要去算我们最后 loss 的微分这样。好，那这东西呢，就我们就要先来谈一下，说它是怎么运作的。那我们这边总共会列了三个部分，就是在自动微分当中，它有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叫做这个温格 list， 就是可能翻成叫温格特列表吧，就是有没有一个很精确的这种名称？那可能大家应该都是第一次听到这个名词。那比较常听到的可能叫做 tap 或者是 graph。 那 tap 是什么？就是可能是这种gradient tap 啊，然后 graph 啊，可能就应该会听过所谓的 computational graph 这样的东西。这名词应该大家都听过吧？ computational graph 有吗？ OK， 好，那这其实是 AD 里面最主要的一个部件。然后再就是我们会需要有所谓的就是微分的定义，然后再来是就是旋弱，这应该大家上过微积分应该都知道什么，所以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说，所以呢，微分的定义呢，大概是像一个这样子的，其实是一个类似这样的表，那它可能就是那对应说，哦，如果我是要对 x 微分，那微分中它对应到可能是一个常数，然后如果是一个加法，那对应的就是x 它要对应的微分值是什么东西，然后对应的 y 的微分值是什么东西，就是一个这样的列表。然后宣布呢，应该大家也应该都很熟悉，它其实就是你可以把你的一个对 y 的微分，它其实可以先把它拆成很多项，就是里面是 y 对 x 的微分，我可以拆成是y1 对 x 的微分乘上 y2 对 y1 的微分，再乘上y 对 y2 的微分这样的东西。那这个我们要剩下一个说，这个温格特列表到底什么东西呢？它其实就是一个各种运算的一个列表，那就是记录了上面你的这一整个数学式里面，然后做了哪些的运算，然后每个变数它们各自是什么东西。那我们在做这个自动微分的时候，我们其实就是依序的对这个列表上的每个运算，然后去用它的我们刚才的这个微分的定义去做变换，然后换成它对应的微分值。对，我们举例来说，我们现在有个 function f， 那这个 function 里面做的情是把你的 x 取个 log， 然后再给 sin， 然后乘上5倍。那它对应的这个温格特列表呢，就会是底下的这样子。你刚刚说，
你运算顺序就是 y1 会等于 log 的 x 嘛，然后你的 y2 就是 sin 的 y1， 然后最后 y3 就是5乘上 y2。 好，那我们要怎么用这个东西去算它的这个函数的微分呢？那实际上就是我依序对这里面的这样去做微分，所以就会变成像现在就这个样子。然后最上面那个式子是直接用算出来的，如果大家觉得不太相信的话，可以用手去算一次，或去找那种网络上那种微分计算机帮你推一次。对，那你可以看到说，就是这边是它就依序对应你的步骤，然后所以其实微分之后，你一样会得到另一个新的这个温格的列表，那它里面算的是说，我要算出这个微分它需要做哪些运算步骤。好，那我们把两个东西比对在一起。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说，就是左边呢，我们的第一步是做y1 等于 log x 嘛，那所以我在做对应的时候，我就是看就是log x 的微分，那对 x 微分其实就是 x 分之一嘛，所以我右边会有一个 y1 是 x 分之一，那我左边这边是 y2 会等于 sin 的 y1， 那我一样对这东西去做微分的时候，我就会是dy2 呢就会是 cos 的 y1， 应该。微积分我们可以就不用再提了。那我们来看到说，那我这时候其实我想要的是这个 y2 对 x 的微分嘛。那根据这个 chain rule， 其实我们是要把前面的这个 dy1 跟 dy2 去相乘的。所以我们右边会对个 dy3， 然后最后的一项是我们把 y3 乘以五倍，然后得到这个其实就是我们最后的 y。那我们右边其实会对应一个就是这个 dy4， 然后会等于因为是乘上一个常数项嘛，它其实就是等。上一个就是微分子其实是那一个常数倍这样。好，这其实就是我们透过这样的方式，你去看，如果把右边的这一个全部乘起来，然后会发现它其实就会拿到跟上面的这个你用手推出来的这个形式一模一样的东西。那整个这种微分其实就是一个这样的方式，就是我去记录我的每一个运算做了哪些东西，然后我有张表示说我微分要怎么变换的，那我就根据我做的这些运算，一个一个换下来，然后最后靠这个所谓的 chain rule 就把它全部乘起来，然后就可以拿到对应的这个微分子。好，那目前到这边大家有没有什么疑问？没有，好，那到这边都 OK。好，可以。对，我们就是这边有个小结论，就是说。所以我们的所谓的自动微分呢，它的运作方式就是这样子。我们去计算，应该说我们去记录整个函数就输出值的这个一路上到底做了哪些的东西。那我们像平常你会常听到的名词，就是说我们把它记录在一个所谓的computational graph 上面，计算图，就你可能如果他们翻译的话会是这样子的东西。然后我们透过的是说，我们根据它里面上面。做哪些运算，然后去算它的对应的微分，知道做什么哪些运算，把最后透过 triple 把它乘起来，可以得到你想要的这个微分值的。好，那讲到这边，我们就顺便来讨论一下，说，那所以自动微分它其实有很多种，你有没有听过，就是所谓的forward mode 或者是 reverse mode 这样子的名词？对，它讲的就是说我们有几种不同的。方式可以去算这些东西。那主要的差异呢，其实就是你在 forward mode 里面，我们刚才讲说你有所谓的 chain rule 嘛，那你是不是会有一连串要连乘的数值？那 forward 意思说，那我们就从最开始的，可能是 dy1 然后 dx 嘛，然后可能再乘上 dy2 dy1 这样子。那我是从它的最开始项这边开始去算的。那 reverse mode 则是反过来说，我从最接近输出的那一项的微分，然后开始去算。对，所以一般，常见的实作的话 ，forward mode 是靠一个叫做 dual number 的东西，然后 reverse mode 则是靠 checker。那这个东西 reverse mode 其实是比较常用在这些深度学的框架的。那理由是因为这两种实作呢，它会有你在运算的过程中。像我们刚才前面看到这里，你在 dy2 的时候，其实要有这个 y1 值，对不对？那所以当你在你的运算非常长的时候，中间其实要想办法去记录这些，就是中间的就是正常运算的这个中间值。
谈在算微分的时候把它用，就是使用进去。对，但是今天你的运算，比如说你想看像我们现在做这些深度学习网络啊，可能什么什么五十层的 ResNet 啊，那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运算，它的过程中会有非常多的中间值。那如果你要每个都存起来，这其实是一个你要有很大的储存空间嘛。对，那这么做其实就是不合理，所以才会区分出这两个叫做 former reverse mode。因为当你计算到一个过程的时候，假设你已经不再需要这个运算以前的任何中间值了，是不是就可以把它丢掉？对，那但我今天我是从前面做过来呢，跟我从后面做过来，那我会丢掉的是顺序不一样嘛 ？reverse mode 我会最先丢掉，就是最靠近输出的这边的数值。那这种时候就会有一个状况，就是如果我今天的我想要对的这个微分的东西比较多，那我在算这个 forward mode 的时候，其实我需要去，我可以比较简单，因为我前面到我要对不同东西微分嘛，那我最后就是可能会开始分叉，那我开始分叉的时候，我 forward mode 就是记录到某个点，然后用前面都是一样的，我是分叉的。这个地方以后的，我再开始就要分开。那这个时候本来就你就没有办法去记录它们，但是你前面这些都是一样的，就不需要重复去算。所以你 forward mode 在对你的比较，就是你有比较多的 output 的时候，这样的微分的计算的这效率是比较高的。但反过来的话，如果从后面开始算，那就是你可能比如说我们这样。深度学常见的就是这种，我最后只有一个 loss， 那我要对的其实我要对很多东西去做微分这样子。那我的整个运算其实最后会被缩练到一个单一的数值。那所以你在做这个 reverse mode 的时候，你就变成是我后面的这个中间值其实越来越少，所以我反过来从后面做，可以尽量让前面这些东西不要，然后到后面是才开始去算前面到底要什么这样子，那可以共用的东西算完然后就丢掉。就 reverse mode 是比较常见的一个算法，那应该说在现在的这些深度学习框架里面比较常见。怎么样？reverse mode 跟 back propagation 有关系吗？你可以把它想象成说，就 back propagation 基本上就是在做 reverse mode 的这件事情，那只是它会把这算到分子去。更新到你的参数上面，所以 back propagation 其实讲了两件事，第一个是做 reverse mode 的这个自动微分，然后再加上更新的参数，大概是这样。然后有其他语言的实作这两个东西？其他语言吗？对。基本上像 PyTorch 里面，就是我想一下 ，PyTorch 里面大家有看到里面有那个它有 tensor type 吗？然后你是可能会用去做所谓的 attach gradient， 那它的 attach gradient 呢，其实就是这个 tracker， 就是它告诉他说这个 tensor 上面还有 tracker， 那去之后开始记录说它上面去做了哪些运算。那这些记录的目的就是为了拿到我们刚刚说的这个温格特列表，就是对，那其实也叫 tape 嘛，就是其实一个名称，这个名称比较少见，但是。但是学术发展当中比较喜欢用这个名字。然后 TensorFlow 的话，可能你大概看不太到，你用起来没什么感觉。但是如果你有看过 TensorFlow 2.0 的这个新的语法的话，它有个就是gradient type 这东西，然后里面去再把里面去呼叫你的 loss function， 然后最后是从这个 type 点 gradient 去要你的。那 tape 其实也就是跟 train tracker 是一样的事情，那里面就是传了它里面的那 variable 做的这些运算。还有什么？一般实作上两者有没有什么优缺点？优缺点的话就是，你说实作的上面吗？效能或者是？效能的话，就你刚刚讲的说 forward mode 的话，它在就是你有你的输出其实比你的 input。多的时候，然后这样算微分的情况，其实是用 forward mode 是计算效率是比较高的。然后它其实 forward mode 这就是我们假设 dual number 其实比较好实做，然后等一下会大家看说这东西是怎么做出来的。那 reverse mode 的话，只是说是你的 output 其实是远少于你的 input 的，因为像我们在做深度学习在训练的时候，
想要对微分那些提供那些参数嘛，那你参数可能一个网络里面大概是几千万几亿个这样子，那你输出就是那么一个 loss 而已，对，所以它这种强调它是计算效率比较高，那这东西其实会比较不好实做一点，然后所以这个topic里面也会提它，这样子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neural network 怎么做的，是不是有点小？这个比较庞大，大家看得到吗？行吗？好，这个我其实我把投影片丢在这个共笔上面，所以大家其实有如果在上面有这个投影片，大家可以翻，大家看到这个 U number 这边。那这 U number 它其实就是，你想说它在你的数字外面再额外包了一层，这个叫做另外一个 S 洞好了，那 S 洞里面就是。是当如果你想对某个数值微分的时候，你会把它的就是这 S 中数值值设为一，然后下去做一连串的运算。那这运算是什么呢？可以看我们就这边，这是巨量语法，就我这上面定了一个这边定了一个 struct， 就是里面有 x 跟 S 中嘛，然后我去定义这个 dual number 它的加减乘除，它加减乘除其实就是我们刚刚前面有提到说我要对应的这个微分是什么，所以你看你这边。就是 a 加 b 的时候呢，它新出来的这个值，就是x 就是原本的值嘛，就是单纯的相加，然后好，因为是加法，那所以微分值也是相加。那你看到乘法这里的话，你就会发现说，我前面是 a 乘 b， 但是我的这个，但是我们这一项呢，其实是乘法那个是对 b 的微分，然后乘上那怎么讲，就是。这个乘法的微分是对其中的先对 A 微分，然后乘上 B， 然后再加上对 B 微分乘上 A， 这样，那就变成是在后面的这个词汇存在 S 中里面，然后所以除法也是，然后所以 sin 的时候对应的它里面就是 cos， 然后 cos 里面对应的就是负 sin 这样，然后如果是 log 的话，我里面就是对应的就是它的那个 x 分之一。所以这丢那边就可以看到说，里面其实这个就是那个微分的定义是在这里的。然后底下这个十六到十八行可以不用看，它只是太就是一些型别处理的问题。然后所以我到最后的这个二十行，这其实就是我们要的东西，就是 F 四可能是我想要的一个某个 function。然后我再去拿到就是 F 对 X 做微分的情况呢，我其实就是把 X 用这个丢那边包起来。然后把它的 S 模式设成一，然后给这个 F 去做完运算，然后最后呢把它的 S long 这项拿出来，那 S long 就是我们的这个微分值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底下这个例子是，假设我的 F 呢，就我们刚刚提过的这个取 log， 然后再取 sin， 然后乘上五倍这样的东西，然后所以我们的 DF 嘛，就是刚刚是我们已经手算过一次，我先列出来，然后你可以去再实际去比较。是我用这个用那个去算呢，比如说值给它三的时候，然后跟我实际用这个手推出来的这个值，那这算出来应该是一样的。那大家如果有手上有资料的话，这样扣是可以跑的，你可以试一下去玩玩看。那 Trader 的话 ，Trader 的话他的想法是比较直接，就是一样，就是我们去把这个。每个运算的这个过程中进来的运算嘛，然后全部就是记起来，然后我们就去做这些变换。那主要是这里会有两种，就是大家可能以前听过说 TensorFlow 它是用这种 static graph 的方式，然后 PyTorch 是 dynamic graph 的这件事情。那所以一个是你 graph 建完之后就不能动了，一个是你就是随时 run 随时跑都可以随时拿它微分出来。那这主要的差异是在于是说，就是。TensorFlow 最早那个做法呢，它在给你这个 symbol 的时候，然后你下去做这些运算，它建完之后，它那个表有些就是存起来，它就不会再动它。那可是这个 PyTorch 的做法呢，则是我每 run 一次，我都会去重新去建这个计算图出来。好，那这个部分，对，因为由于这实作会比较麻烦一点，所以我们这边就没有裂扣的，对，给大家给你一个想象就好。对，那大家可能刚刚看下来呢，会有个疑问，就是，像理论上的东西
直接跟你讲说，它里面就是去存这个列表。那可是 For Wormo 呢，好像没有看到这样子的东西嘛。所以看到我们只定了一个所谓的 Deal Number， 然后去建这个，看不出这到哪里把这个运算就是存起来的。然后所以我们这边其实有个办法，就是在 Jar 里面呢，我们有所谓的有几个 Marco， 然后可以帮你去看说，我这个 Function 就它编译的时候，它可能加实际叫了哪些的函数出来。就是叫做 code tag 的这样，或者 code form tag 的这样的一个 Marco， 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 f 是一样是我们刚刚一开始提到的，刚这个取 log 取站在上面付费，然后所以大家去看它里面实际的编出来，就是它的确去呼叫了main 的 log， 然后再是 main 的 set， 然后最后它用浮点数的乘法把它乘上五倍这样。好，那我们同样的可以去看说这个我们刚刚这个微分这个大 D 这个方程。然后里面是怎么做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好，里面有就是有这样一连串的函数，但你看，哎，好像有 sin， 好像有 cos， 对不对？所以我们把它拿去跟我们的这个列表对起来，就会其实发现说，这个微分就 dual number 里面，其实就一样是做了这件事情，它一样是把这个所谓的这个温格列表在它算的时候去建了出来。那只是说，你刚才看的时候好像会觉得，就是它只是就是把那东西存在那个 s o 内向而已，但它实际上。整个运算的时候，他在做的事情就是跟前面提到的，就是把这个列表建出来，然后依据对应的取它的就是微分的那个定义呢，然后最后再靠就是 trap 把它全部乘起来。所以我这边有画这个箭头，就跟左边的这个世界 code 展开去做一个对应。对，那前面有些用 number 有数学上的对应。它的 S 跟 S 有 ，U number 其实它有一个理论，就是说，你有点像一个复数这样子，然后只是说你的复数的那一项，就是你的平方是零，而不是负一这样子。然后这个东西就是它就是你把它拿去算的时候，就是它，你可以把它想成它是一个某个 x， 然后加上一个很小很小的。然后 x 跟 dx， 对，就这样 x 跟 dx 下去算，然后算说你平方之后它就变成零，然后所以你最后算到下来，你会只留着，就是只有一次项的这个部分，那内项其实就是对应的微分子，对啊，所以有一个很简单的做法是，你可以把就是 u number 直接做在复数上面，就你甚至不需要去定一些就是太奇怪的微分的部分。再往里面细看的话，就是这个部分可以略过，因为这个 S I T O F P 指的是 sin integer to floating point， 它就是单纯的性别转换而已。最主要就是看到说，我们这边一样是这个 percent 一是应该是就是我们的这个 x 嘛的参数，然后把它取了 log， 然后变成二这样子。那符号有点难对，那基本上是可以对起来，可以找到对应的这个函数。那目前讲到这边，大家有什么不理解的地方吗？没有。好，那讲到这边的话，我们就开始提问题，因为这是一个 Julia Try 的一个场次嘛。那为什么要用 Julia 来做东西？因为就像我们刚才讲的 ，TensorFlow 里面也有啊，然后开拓群里面有啊。其实你要开访科的 Deal Number 其实也是就是分分钟的事情嘛。在这边就看起来这样子简单的做一些这个overloading， 那其实就可以去做一个 deal number 出来。然后那 Julia 用 Julia 来做这件事情到底是特别的？对，那我们先听起来跟人讲说，因为 Julia 它的效能好，它比 Python 效能好，就是这边是一个很烂答案，但是对它效能比较好。那另一个问题是 Julia 它有一个非常好的就是 compiler 的设计，然后这件事情我们会在。等一下，就是开始介绍这个套件的时候，来就慢慢讲这件事情。好，那我们花了很久，但是我们终于进到我们今天的主题，这个 Lego。那 Lego 他做的事情呢，它其实是一个就是 source to source 的 AD， 这什么意思呢？就是它今天不太像你前面看到这样，就是我去做运算，然后我把做的运算记录下来，然后去用刚刚的这个列表。
表去算它的微分值。他这边做的事情呢，他是直接你给他看一段，就是你的比如说 Julia 的程式嘛，然后直接对应的程式嘛去转换出他需要的这个微分的函数出来。好，因为听起来还蛮玄的，我们大家可以看他怎么做。那他其实还可以支援到就是control flow 啊，然后 regression 啊， closure 这种事情。所以我们今天就来给大家看一下，但是还是有点小，看一下能不能处理到。好，有好多了。好，接下来看到说我们就是如果用了这个套件，对不对？所以假设我定义这个 f x 呢等于5 x 加3，然后你可以看右边的这个f prime 这边，这 f prime 就是我们的微分这样子，就是语法上基本上跟数学有点像。所以你看左边是我给我把10带进去，那就是50加3嘛，所以加53。那右边是微分跟的函数，那其实只剩5，对不对？我们把直接也到5。那甚至呢，我们用这个所谓的 code LVM， 就是看说这个函数底下实际到底执行了什么程式嘛。你可以看到说它里面是什么？它直接 return 5，它既然不是让你去看那一整个DO number 啊，去算说到底做了什么事情，它是直接可以知道说，我今天我的函数叫做5 x 加3，那你的对应的这个输出值就已经是5了，那这东西直接是写在你的就是生出来的这个程式码里面的，而不是运算过程中算出来的。再来呢？所以我们就一样来看刚刚我们这个比较复杂的，里面放很多，但是比较复杂一点的例子，就是这个五倍的 sin， 然后 log x 这样子。然后你要提到说，我们就加一个这个 prime 呢，然后我们加起会拿到一个新的 function， 然后这个值呢，就是也是跟它的微分值出来一样。于是我们就下去看说，这个里面我们的 f prime 到底是要变成了什么东西？其实你看到这里，这边。不是很清楚，但是你一样可以看到，其实是有一个 log， 然后有个 sin， 就是你去稍微去对一下，会发现就跟我们刚刚就是前面所建出来的的这一份，就基本上是一样的。这边去算它的 log， 那这其实就是刚中间的 y1， 然后就是因为对不算微分的也会有一个。我们就三个分出来，然后所以它这边有一个额外算的一份，然后有个 cosine 这样子。好，那所以看我们这次可以取到一样，那甚至说你用这个 code native， 其实可以看到，就是这函数编出来之后，它的主语会写成什么形式。然后要 update 吗？那大家想看，如果怕时间不够，好，所以基本上这边就能看到说，我们甚至呢，就是我既然已经可以拿到它的微分的这个函数，对不对？我现在可以把这东西再拿去做微分，所以我其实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很容易的算出它的高阶微分的函数是什么。所以你看这边，这个是这个 DDF 呢，是我用手算的，就是去把这个 f of x 去做两次的微分，会得到后面这一串。啊，如果相信的话，大家可以就是用线上计算机算一次。然后计算发这个东西就是在3的时候啊是这个值嘛，然后我们就对 f prime 呢，就是再做一次 prime 这样子，那你们可以得到完全一模一样的数字出来。然后除此之外，它其实做的事情是根据你的程式。这是码，然后去做对应的那个替换。那基本上不管你是有这种，比如说我先把我的函数存在一个 dictionary 里面啊，然后根据给我取的这个输入什么东西给它，然后才去决定我要叫什么 function， 其实都一样有办法去把这对应的程式码生出来。然后甚至像Power 这种，我可能是我用回圈来做，那它都可以去找到对应的这个。就是层次的出来，然后把它变成是可以直接拿到你的微分值的这样的一个函数。那基本上你要自己定义你的微分，其实也很简单，就是它里面有一个这个叫 join 的这个
macro， 那你可以就在你的可能制定的一个函数上面去跟他讲说，我的正常的运算值多少，以及它的就是它的微分定义这样。好，那我们可能就来讲说，那这个 source to source AD 到底有什么，到什么神奇的地方？那 source to source 的 AD 基本上就是，就我们刚才有让大家简的刚看过，其实就是我对应的某个方选，然后里面看我的程式码，其实上到底用了哪些东西，那我就根据它去算出一个对应的产出一个对应的微分的函数，那里面它有对应的去运算这个微分值的这个程式码在里面，然后这东西呢后面它其实用到了一个技术叫做。就它去对所谓的 SSFOM 去做微分，那这个事情呢，就是可能是如果大家对 compiler 比较熟的话，你可能会听过所谓的 SSFOM。那这个东西呢，就要提到说我们的 Julia compiler 里面，它其实是一个这样的一整个流程。然后你会在我们平常在呼叫一个 Julia 的函数的时候，我们是会先去看说我们这个函数有没有被编译过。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会去编译。那进入编译的过程，其实就是进入它的 compile time 这一段。那 compile 一整段的大家处理的方式，其实就是先把你的 Julia source code， 然后 pass 成它的 AST， 然后把它的那些就是 macro 啊、语法书也都要先把它全部展开，然后就会得到一个对应的 IR。然后到了 IR 这边，你就可以开始去做一些优化，比如根据它的 type 决定你要生出什么样子的function，或者是。的一些特殊处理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开始下去做运算。那 Julia 里面用了那个这个所谓的 SSA 的这个格式呢，它是 SSA 格式，也就是所谓的 Steady Single Assignment Form。它简单来讲，它就是说你在你的程式码里面把它就是做一个最简化的时候，你让所有的变数呢，其他都只会被所有的变数名称都只会被 assign 一次，所以它不会有同样的变数然后被给了不同的。它不需要去处理这种变数的范围啊，跟空间的这种事情。然后你所有的 control flow， 那它都会帮你把它就是拆成有所谓的 branch， 所以它里面是有类似 go to 这样的语法。那这个是在你就是主要是给 compiler 看的，所以大家一般其实不太会看到的东西。那 Julia 在做这个 source to source AD 的时候，我们就是其实是借用了。这样子的一个，就 Julia 底层这样的一个格式 的部分，然后来做处理的。所以，哦，这个有点小。所以，所有的 SSFOM 大概是长得像这样子。然后，因为就是 compiler 其实不太管变数名称，然后它会用一个代替，就是大概的 percent 级都是你的某个变数。然后，但也可能是一个函数这样子。然后，所以你这边可能说，就呼叫 percent 六它的这个函数，然后它可能出来两个值，然后乘到 percent 一、percent 二这样子。好，然后或者是如果你是像这种分段的函数嘛，那其实里面是有一个if 这样的 control for 在里面，它其实会拆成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区段。所以你刚刚说 block one 呢，就算是 x 大于零的时候，然后直接把你跳到 x， 就是 block 三，然后 block two 呢，就是去看说它如果值不是的时候是算那个 0.01， 就刚这个函数里面所做的事情。所以在这样子到底有什么样子有好处的地方呢？所以可以想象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今天我在做 dual number 的时候，如果我里面有个回圈，我是不是只能就是去记录下说我到底算了多少次，所以我的这个 dual number 会变得非常非常的上面记的东西其实还蛮深的这样子。对，你会记录说我可能比如说我 for 的时候我可能是 run 了三次，所以他们就记录了三次你做乘法的运算，然后把这东西全部乘在一起，然后所以你最后再拿到你的这个我们刚前面讲的这个计算图的时候，你其实就会变成一个非常长的一条，它基本上是把所有的 control flow 都是展开了。那在这边做法不一样是，是因为它直接从底层的这个 compiler 看到的那种 SSA 的格式去看，所以它可以知道说，
我的这些 control flow 会被转换成这样的 range 嘛，那我就直接把 range 转换成对应的 bridge 出来。所以在像我们刚刚的这个 power 这个 function 的时候，我们就不会单纯的是，就是它不会单纯的是把这些运算就算过一遍，然后记在里面，然后就是展开这样，它是直接会生出一个里面有回圈的程式嘛。所以你基本上这个函数就不需要再对应，就是你的今天可能呼叫的这个次数不一样啊，你可能会生出不一样的东西，它直接用这样的方式去处理。你可以想说，它里面函数呼叫的次数会变少，它需要处理的这个就是生成的程式码也会比较少，它只需要一份这样的程式就可以对应到整个就是 power 这方圈的所有的微分子。所以大概总结一下，就是 Lego 他做的事情，因为他是直接从就是 Java 底层的这个 compiler 来做，所以他基本上他想达到的事情，就是他要让每个就是 Java 编译的函数呢，都可以变成是可微分的函数。然后你可以非常简单，就是说你只要对这个 function 去做，你可以简单去做这个 hook， 让你去制定说你新的函数要怎么做微分。然后也是现在大家。就是可能我忘了编码库在哪一年提出来的所谓的这种differentiable 的 programming 这样的事情，所以这里大家可以看到说，就是以前呢，两点，两点，好，所以我大家有点时间，所以以前呢，大家可以想到说，如果你要做一个投石器这样子的一个。机器人呢，想 check neural network 去丢这个投石，那你的这个模拟器呢，里面可能是会有所谓的风速啊，然后可能你会有对应的这个距离的点啊。那你以前可能能做的什么呢？我把我目标跟我的距离跟它环境的风速，就是当成 input， 然后给神经网络，然后神经网络下去 check， 能得到那个值。但是你后面因为给模拟器去算嘛，所以你其实不知道后面。就是神经网络算出来的这个初始值呢，丢出去之后，就是到底会怎么算？你只会知道说最后它离地点多远，所以可能最后会用所谓的reinforcement learning 去做这个，让它需要去优化。但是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基本上就是在做，就是做这个 sample， 所以你今天有可能说，啊，你的环境一变啊，然后你的一个没看过所谓的就是负100的这种风速啊，你基本上这个就没办法做了嘛。简单，今天你可以抓一点说，如果你今天你的模拟器呢，也是用 Julia 写的，然后你透过这个 Lego 呢，它可以让你在后面就是模拟器去帮你算这个整个投石的这种这个解这个微分子的时候，它可以把这些数值一路传下去，所以你后面可以拿到非常精准的这个 loss 值跟 gradient， 那你今天就可以训出一个就是对环境跟你的目标。没有那么敏感的这样的一个神经网络出来，然后同时呢，就是你也可以，比如说，就是对这种所谓的 typecode， 就是我就呼叫外部的函数呢，去把它包装，然后去告诉就是说，比如说我可能在 Julia 里面呢，我去用这个 typecode， 然后我可能去叫 typecode 起来，然后可不可能直接传到 typecode model 里面去算？可是 typecode 的东西算到后面的时候，它先。是那个微分子在 Python 里面嘛，所以我回到 Java 这边的时候就卡在那边。那我们这边可以透过的就是一样是 Lego 的帮助，那我们把传来回来的这微分子呢再传到 Java 里面。所以你今天你可能你的 model 就可以说，我假设我前面一段是用 Julia 的比如说 Flux 写的，然后后面一段是用 Python 去写的，就可能不想再重新实做我们一个比较麻烦的 Python 全 model。那我今天就是可以真的用这样的方式将。就两个不同的 deployment 的 framework 接在一起。那他说，因为 Lego 它实际上是将整个你的程式码都编译成对应的程式码，所以你今天不会编译出来的东西，其实就不太有你的那些框架啊什么的那些限制。所以我们 Julia 这边它是可以做到说，我把我编译出来的这程式码呢。然后转换成就是所谓的 XLA， 这 XLA 呢是要给就 Google 的那个 TPU 去使用的。
对，我们通过这样的方式，我们就甚至你今天你在写 Java 的时候，你不需要去用 TensorFlow 然后去写，然后你才能用 GPU， 你可以直接在 Java 里面写写好的程式，然后反正靠它编译出来，就可以直接放到 GPU 上面去跑。所以就是它大概是这样。所以大家这边大概总结一下呢，就是这个。那个他透过这种直接对程式码底层编译出来的这种程式去做转换的，它其实可以达到很多，就是平常大家想象不到的效果。比如说我已经编译出来，我已经不需要再做计算了，然后就是有个对应的微分值，然后比如说甚至把可以脱离整个框架的这样的限制，然后跟不同的不管硬体也好，或者是模型也好，就是接在一起。好，然后另外就是。这整篇 code 的 reference， 大家里面的东西大家都可以在上面找不到，然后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翻看这个 reference 上面的内容。好，整个 talk 大概到这边，有没有 Q&A 要一些有好奇想问？好，先谢谢 Peter 的演讲。好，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像你刚刚中间有举一个例子，像应该是五 x 加三的例子。对，就是你说，例如 f prime 十，你可以做出一个 return 这样的函数。对，但事实上这个例子应该 f prime 不管输入几，它任何一个 x 都应该可以 return 一。对，它是对 f prime 十。哦，那个其实那只是一个语法常用，只是比较偷懒一点。它那个 code 的 lvn 那个 macro 呢？实际上我应该是我是基本上传那个任何数字的 type 给他，他都可以帮我编出这样的东西。那只是说因为我懒得再去包装那个 type 的格式，所以如果大家想看实际跑起来的话，好，这边我需要，我有吗？没有，没有，好，我拉，我想拉一下。这个大家看到吗？看到。好，可以吗？大家看到？好，就是五 x 加三嘛，就是这个东西。那基本上，它其实就是一个函数嘛。然后，我其实用这个应该会比较好一点。加码格。对，不要码格，就是因为大家只能看这个码的。代码，然后这是 Julia 的一个就是 type 的格式，所以这后面就基本上是我们家说了。我要给大家说到这里可以。就跟他说，他实际上就是我只要我给他 type 就好，然后他其实就可以知道说他里面到底会编译出来什么。啊，那给 type 的原因是因为就基本上，Java 里面会有做这个 module type， 它对它没办法很确定说，如果你给它 type， 它到底会就是里面之前程式码是不是同一个这样子。那如果你可以确定说，因为我上面没有那个方程没有给它 type， 所以基本上所有东西都是用同样的方式跑，所以我今天就算给它 float， 它变出来一样是这样的东西。啊，如果想看的话，你可以看到 int 其实变出来也是，那如果它这里面是 i64， 然后上面是 double 的这样子。跟正常的运算是一样的，就是多的那种，比如说刚才其实你看它编出来有一个
还是在哪里啊？哦，这个没有。就是你一样是还是在这些城市嘛？那城市就是它运算的时候，其实一样都还是会有这个就是 frame point 的这 error。对，所以基本上你如果你自己写的这个，它可能呼叫的这个函数的那个次数不一样嘛，那可能会有一些小小的 error 在后面，但是应该是不会影响它的，就是因为那个 error 不会累积到就是那种会炸到让整个速度都完全不一样的部分。Cycle 在网络上有什么文件吗？如果要用它的话，我是下手。要怎么下手？到不到完的话？它现在就是整个都是在。它整个专业是放在 GitHub 上嘛，所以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它是有写大纲的，对，所以你可以去看。那其实你刚才可以告诉他，这一段是从他的那个翻译稿抄下来这样子。对，就是后面那个微加那个才是自己写的，基本上这边是从他的翻译稿里面就做下来的。然后所以说你可以看一下这边的东西，然后还有文件。对，然后就是告诉你说啊，你要试啊，然后大概这东西用起来怎么样，你可能就可以开始。就是试着去玩玩看。如果有一些我写的比较奇怪的，例如点 x 大于三，给我怎么怎么啊，这样给我怎么怎么这样的函数，它能正确的引申一点？对，它会展出一个另外的一个层次嘛，它里面会有另外一个引申，就是帮你的判断说，就是你是跑了哪一段，那一段就对应它的那一段的微分子。函数在里面。像有一些函数它不是动的话，它的模组会断掉了。哦，对，这个部分的话是算是自动微分的所有的一个状况，就是自动微分它其实考虑你给它那个微分的表以及它的数值在哪里，所以基本上就是你在那个断点的时候，自动微分是用一些很，就它不太管它，就是反正这样算过去，它出来值是多少就多少。那基本上是所有自动微分的演算法都是一样的状况，所以你平常就是刚才说那种就是分段函数嘛，在零的那一点其实是不可为的，但实际上你所有的自动微分都可以给出你那一点的值是多少，但那个值就不一定是对的。看起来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时间也差不多到了。目前 Zygo 的话是在 Box 上面 run， 那就是如果是要应用到其他的 machine learning model 或者是 Knet 这样子 framework 上面，其他人有在进行这些 work 或者是有这样的可能性？可能其实有，这基本上我觉得是可以的，这基本上，就是。如果要说这东西要用在其他地方，那基本上我觉得是 OK， 因为它基本上就是一个专门在算微分的这样一个套件，然后它也不太管你的，就是后面到底做什么，它都是直接去看你的资料最后会被编译成什么样子的东西，然后开始去做它的微分的这一段处理。那所以你就是基本上你只要是资料的套件，然后如果你有那种就是刚刚开口那种，就是你有呼叫其他的。这种额外的程式的话，那你要自己额外处理。但是如果我们都是纯的 Julia Code 的话，那你写出来的基本上都是可以直接用 Lego 去帮你算你要的微分的。对，但是目前没有看到有真的有套件在处理这些。好 ，OK， 我们再次感谢讲者。